在高海拔地区呢，不但人会高反，其实车也会高反。海拔每上升1000米，空气中氧气的含量就会在原来的基础上下降10%，就会导致发动机燃烧不充分，从而动力减弱。但是呢，随着汽车技术的发展，有没有可能让我们在高原开车能够和平原有一样的感受？所以今天我来到了平均海拔超过2500米的云南，用本田的一系列混动车型来看看能否成功挑战高原零衰减。我要来这儿进行两项场地测试，分别是0到100公里每小时和0到400米的加速测试，以及连续 S 弯的体验。所有的这些测试呢，都是经过公证处的公证。那我们测试的标准线就是本田锐混动车型在0到27米的平原地区测试出来的真实数据。如果说在高海拔地区产生的成绩跟平原地区能够一致，就意味着我们这次挑战成功。那我们测试的车型呢，就是型格 EHEV 的混动车型。我们来看看这台车在场地里表现怎么样。OK， 我们来第一项啊，高海拔的0到100加速测试。我现在 D 档直接调到运动模式，咱们直接地板油。响应可以说用迅猛来形容啊，反应非常快。OK， 很快就到8.76，这个成绩甚至比平原测的8.97还要再快一点点，可以说几乎完全零衰减啊，那这个挑战就算成功了。其实它之所以能够在高原做到这个成绩，就是因为本田的第四代 iMMD 的混动系统，这是一套双电机的混动系统，其中一个电机可以直接驱动车辆，而且光这个电机就能提供315牛米的扭矩。在高原的时候，电机的动力输出特性优势就发挥出来了，因为它不会受海拔的影响。0到100的加速冲刺没有问题，那接下来就是更大难度的中后段加速能力，0到400米直线加速挑战。中后段加速呢，其实就是在大家跑高速或者长途的时候比较重要。比如说你在高速上超过车，或者在旅途中遇到特殊的危险要加速躲避一下，这会儿中后段的爆发力就很重要了。所以咱们现在就来试一下。OK， D 档运动模式，我们出发。起步的响应仍然非常迅猛啊，握好方向盘，车速很快100了，现在已经。OK， 120 140，哦，刹车力度很强啊，感觉车头一下被吸在地面上了。我们来看一下成绩，16.2，跟在平原测试出的成绩16.58只差了0.3啊，几乎没有什么区别。所以是不是可以说我们这次高原零衰减0到400米的加速测试也完美成功了？我觉得它之所以能够在后段有这么强的爆发力，主要是来源于它这个 2.0 的阿特金森循环发动机。虽然这个零加速到140的这个过程在我们日常生活中不是特别常用，但是至少证明了这台车在它的后段爆发力是非常充足的。而且刚才其实从140摆车刹车制动下来，它的整个刹车踏板的脚感就给人一种信心很强的感觉，它的刹车脚感非常的线性，在实现这种动能回收的同时，又没有那种很多普通的电动车在刹车的时候动能回收和卡钳之间来回切换的给你的那种顿挫感，甚至你还会感觉到它的刹车比普通燃油版的用起来信心更足。如果你是一个驾驶爱好者，肯定希望自己的车不管在哪儿都有良好的操控性能，其实这也就是本田一直主张的人车一体的驾驶乐趣。在今天挑战现场还特地设置了 S 弯道操控体验区，我们来看看这台型格 EHEV 在这种连续的弯道中表现到底怎么样。其实型格这台车的调教一直都是运动车迷喜欢的风格，我们看看它在这里边表现怎么样。走，转向的响应其实非常快啊，在你打方向的同时，整个车头立刻就能往你要去的方向转，而且在转的过程中呢，它也非常的线性，随着你打方向角度的增加，这个车身的横摆的动态也增加的非常稳定。再加上这台车的车身线性控制系统，让它在过弯的过程中非常的丝滑。
而且它的避震器的支撑我觉得也是非常运动的，虽然这台车没有本田插混车型的那套 ADS， 也就是全时动态可调的避震，但是它也足够支撑你日常运动驾驶和跑街的需求。OK， 再来一次啊，这次我把这台车更往极限去推一推，我们来感受一下它的极限动感。非常稳，整个车身虽然已经在响胎了，但是你过弯的时候的信息还是很足啊，这台车的动态真的不错，不愧是大家喜欢的运动车型的调教。其实本田所有的混动车型，它的混动单元体积是非常小的，而且重量也很轻，尤其是它的 IPU 单元其实被放在了后排座椅的下边，其实是很贴近地板的，就让这台车的重心更加的低，这就可以增加你在弯道里边极限时候的稳定性。其实之前呢，我们做的都是一台车在高海拔地区的运动和性能方面的测试，但其实一台混动车的出现，那还有另外一层意义，就是将运动性和经济性作为一个完美的结合。所以接下来我们换一台更大的车，我会开着这台本田皓影，在高海拔的地区模拟日常驾驶的工况，超过100公里，看看它表现怎么样。现在我们把这台皓影开起来了，这台车刚开起来给你感觉还挺舒适挺安静的。它的动力系统呢是一个两档直驱的系统啊，但是开起来你感觉还很丝滑很平顺。但今天下午我们关注的其实都不是这些，而是这台车的整个的一个经济性到底怎么样。它的整个混动系统的技术水平是很高的，比如说它的这个 IPU 智能混动单元，它比上一台车从重量包括体积都减少了 50%， 但是它的电池能量密度却增加了 120%， 而且不光是硬件，它的动力输出算法也很适合，它会从你比如说起步啊，还是你在爬坡，还是在高速巡航，都有自己不同的动力输出方案，从而让整个动力的输出达到一个最高的效能。不过你要想把燃油经济性达到最大，除了动力的输出之外，还有最关键的一点，就是一个法宝，就是它的能量回收。这台车的能量回收是非常智能化的，比如说举个例子啊，现在导航识别到前面高架桥有一个大的下坡，它就会直接把这个能量回收的级别调到最高，让这个下坡里边能够回收到更多的电能。当然你也可以用手动去控制，这个方向盘的拨片呢，其实已经变成了调节能量回收强弱的这么一个装置。这个手动调节能量回收的配置，其实在本田的所有混动车型上都有装置。OK， 我现在已经开的超过100公里了啊，我就用我日常的驾驶风格，国道、城市和高速各占三分之一，然后车上三个人加上三个人的行李，现在显示的油耗居然只有 5.0， 我觉得现在随随便便一个 2.0 的一个中型车，油耗上10好像是很轻松的，所以本田的这个混动系统真的很强。而且我们今天呢，也有朋友用极限的方式挑战了一下这台车的最低油耗，我们把它的成绩打在屏幕上。今天我们用这些车型去挑战高原零衰减，我觉得可以说是完美成功了。其实它们都是搭载的第四代本田 iMMP 双电机混合动力系统，这项技术其实在本田这儿已经积累了有20多年的经验了，所以说它的效率和可靠性已经达到了一个非常成熟的阶段。而且我觉得它最大的特点，它是真正的内燃机跟电机的真电混，因为它的电机是直接可以驱动车辆的，这样这台车既有了新能源车的优势，又避免了那些传统的新能源车给你带来的续航焦虑症。也就是说这台车它除了给你比较好的操控的驾驶乐趣，还可以帮你去实现诗和远方。所以我觉得本田的这个第四代 iMMP 双电机混合动力系统在现在这个时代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